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第8题。第8题啊是多项式的题目。哦，那这种题型啊，其实这个联考啊，以往以来已经考过很多次了，哦，已经考非常多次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到这个题目哈，它有个重点在于实系数，实系数多项式，好，实系数多项式。那这实系数呢有什么重点呢？很多同学都会误以为说，如果一个方程式有3加根号2，就必然有3减根号2，哦为根，或者有根啊叫做3加2i，就必然有个根叫3减2i。那其实这些事情，其实都是不一定的，哦，其实都是不一定。那这些事情产生要在什么状况之下才有呢？我们要先复习一下。你必须是在有理系数的时候，你的系数是有理数，也就是没根号的时候，你有 a 加根号 b 当做一个根，就必然有 a 减根号 b 当做另一个根。你有 a 加 bi 当做一个根，就必然有 a 减 bi 当做另外一个根。这2件事情同时对的时候，是在你系数是有理数的时候才有的。那如果你的系数变成实系数，你的系数变成实系数，也就是有根号的时候，但没有 i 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 a 加根号 b 跟 a 减根号 b 这件事情就不会存在。哦，也就是你若是实系数的时候，你有3加根号2，你未必有3减根号2，但是你有 a 加 bi， 你仍然有 a 减 bi 当做你的根，这是实系数的时候。那最后一个系数叫做复数系数。复数系数在于你的系数有 i 的时候，如果你的系数已经到达有 i 的话，那你这2件事情都不会存在。也就是如果你的系数已经有到 i 了，那这个时候你跟我讲有那个3加根号2，你未必有3减根号2。你有所谓的3加2i， 你也未必有3减2i。也就是这2个规则都不会存在。所以这件事情同学一定要非常的清楚。那题目跟我们讲它是实系数，并且它 i 带进去会等于0。那实系数如果你 f i 等于0，也就是 i 是它的一个根，那它的共2实系数的时候代表 f 负 i 当然也会等于0，这是实系数的关系，哦，实系数的关系。这个等于0，在实系数的时候，它的共2也会等于0，所以这一题的话，第一个答案一定可以选。但是这一题它本身是一个多重选，所以我们还必须再继续算下去。哦，好，那我们把这边先擦掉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你要算其他的根的时候，你可以采取用还原方程式，也就是 x 已经有2个根，要做正负 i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可以用2边平方，算出来 x 平方等于正负 i 的平方叫做负1。哦，因为你正负 i 的平方，它就变成 i 平方，哦，正负平方没有差别 ，i 平方等于负1。再整理成 s 平方加1等于0。所以换句话说，如果 f of s 有 i 当作根，有 i 或者是负 i 当作根的话，它必定会产生这个式子，因为这个式子的2个根就是正负 i， 所以你 f of s 有正负 i 当根，你 f of s 里面必定有这个式子。所以我们这个式子呢，它必定是 f 的因式，所以我们可以接下来用长除法。1减5加1加 a 加 b，
然后这边常除法的时候，这边写1，这是 x 平方。那 x 一次方是缺项，要记得补0，再来加一个1。完毕之后，1写着，它会变成1加0加1。这个减这个，负5加0，再加一个 a， 接着再减5，负5加0减5，这个相减，0加 a 加5，再加 b， 再加一个0， 0 0 0， 你可以得到 a 加5，再加一个 b。所以，如果这一题题目有问 a、b 的值的话，你让这个等于0，可以得到 a 等于负5，可以得到 a 等于负5。另外，你让这个 b 也等于0，你可以得到 b 等于0。如果题目有问 a、b 的值，那题目如果没问 a、b 值，当然就没关系。那这个是商，所以整个 f of x 会变成 s 平方加1乘上 s 平方减5x。那这个地方的两根是0跟5，所以答案再多选一个2，一个5，所以最后答案是1、2、5。那这一题其实已经是很久很久的考古题，应该是可以得分的。